山茶姑娘真的走了。最后一次见她，她还说下次给我做更好吃的糕点。谁想到，逝者已矣，再度伤感也是无益的。我们一定要为逝者讨回公道，让凶手血债血偿。 山茶的尸体上并无外伤，但是他体内所有的精元都被吸走，并非常人所为啊。能将全身的精元吸干，这是什么妖术？我也未见过，但能使出这种法术的妖怪，修行级别至少在妖尊以上，那不得是跟黑风一样强啊？什么东西？马宗。